莫谦，当初俺不是怪你，你干脆给咱妈看病，连钱都没有的。不行，我得老俺先倒钱给咱妈把病看。秦月，就是做啥呀？咱妈看病重要。你这还管啥嘛？也管。但凡你是个有本事的，把咱妈治大，咱妈都治愈的。咱妈有病你不看，人家将个女儿嫁给头铺，你像个啥男人？你妈跟你要什么本事都没的，啥都闹不成。你俩能不能别喊叫了？烦不烦？你俩给俺婆不看病，我那怕出去俺家俺姑借钱，我都给俺婆把病看了。阿能，你看咱哥，咱妈在炕上你看躺了几天，咱哥都知道把咱妈可拉到医院去看个子，你看咱哥啥样子？要不咱哥不说个子？咱哥就没钱，咱哥这两年日子要不好过，你把咱的钱拿出来，我引咱妈去看去。叫我拿钱？咱爸这阵还在医院躺着，我哪来的钱？一个老人我都顾拉不过，当初的是说的一家管一个老人，这就叫我拿钱没有的。你又不给钱，你越咋弄？你爱管不管，一家反正管一个老人。我跟你说，我不劳心寒碜。二毛，嫂子今年的买没买？你看着有钱，给嫂先倒钱，叫你哥把咱妈拉去给咱妈把病先一看。嫂子，嫂子，你看你说话的时看有些不合适。当初弟兄俩分家的时候，你是说老人一人一个，你看你今可跑来，你叫俺咋为人嘛？二毛，娟娟，你俩也不为难，你也就当我给你嫂子就没来。回来再回。妈，你再给借上两千，我哥一个庄子再给借钱，把那再有钱都给你看。桂兰，妈的病妈知道，妈不要俺娃受难闯，妈病不看的。妈，你长得说话，我那娃咋光买钱我都给你看。我女儿放心，上头有俺爸爹还有我呢，我也能给你看病。本来妈这病不看的，不去。当初都让妈把娃亏的，那阵你考上大学了，再为那个条件不行，你家你不念的。二妈二回考上的，看还要你跟你爸跟妈大伙攻击二毛呢。咱就这把二毛攻击出来了。二毛这只儿子比你好，二毛也没良心，我也就认了，妈这病不看了就算了。妈，这病我给你看，不管花多钱，咱虽然分家了，没分心。二毛，这路熟不熟？哥，这路咋能不熟嘛？从小你骑三轮车带我走条这路上。娟娟，你这裙子好看很。嫂子，你放心，我都给你买了。佛，你听，啥声？放声。